然后把根部往外轻轻的一拉就出来了。接下来把辣椒切成小一点的段，切好先放入一个大碗里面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把大蒜，把它切成蒜末。做这道菜一定要多放一些蒜末，因为蒜末是它的灵魂。切好以后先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我们把锅烧热，然后转为小火。这个时候先不要放油，把辣椒直接放进来翻炒一下，把辣椒表面上的水分先炒干。等水分干了以后，我们加入适量的食用盐。我们在这一步放盐，可以让辣椒更好的入味儿。提前放盐呢，也可以杀出辣椒里的水分，